车美容厂内部燃起大火，熊熊烈焰吞噬身材工具，天花板被烧融，传来阵阵爆裂声，还不断窜出恐怖浓烟。会这么着急，就是因为工厂里头还停着一辆保时捷修旅车，来不及移出，就怕财损持续扩大。车厂人员心急如焚，要消防弟兄赶紧打火。幸好人都平安，消防人员全副武装，小跑步拉三条水线灌救，火势在十分钟内控制。老板一家人从睡梦中惊醒，吓到连话都说不清楚。意外发生在清晨六点，台中大里德芳路这一家汽车美容厂突然起火燃烧，消防队获报出动消防车十一辆、救护车一辆及人员三十名前往抢救，但老板养在后方货柜屋的猫咪有十四只昏迷，躺在地上奄奄一息。虽然之后陆续清醒，但还是有三只猫吸入大量浓烟，没了性命。两个货柜屋啊，其中右边的货柜又在燃烧，所以。幸好起火时间在清晨，还不是上班时间。虽然没人受困，但老板一家人饱受惊吓，损失惨重。到底是电线起火酿祸，还是有其他原因？火调科将持续厘清。记者杨静、李云杰，台中报道。